第九题，某次子豪很调皮地在直线路上来来回回地骑电动滑板车，其 Wax X 与时间 T 的关系如右，请问他0到9秒过程中改变运动方向几次？这个图是 XT 图，所以如果从正方向运动变成所谓的负方向运动，那么这里就是改变运动方向，或者从负方向运动变成正方向运动，这里也是所谓的改变运动方向。所以我们看到图上面说，我们改变方向一次、两次、三次、四次、五次、六次、七次，所以它改变了七次运动方向。第九题问我们说，请问它0到9秒过程中改变运动方向几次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。七次。